行，就让你叫个妈这么困难啊？你还哭？你妈养你生你容易吗？啊，十个月什么都没干，就怀你，妈妈，你这你行不行啊你？噔噔噔噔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这是很好吃的棒棒糖。如果你要是想吃棒棒糖的话，你就叫妈妈。哎呀，哎，来宝贝，叫妈妈，快，妈妈，爸爸，叫妈妈不是叫爸爸，叫妈妈，来来，妈妈，妈妈。哎呀，还叹口气。太好吃了，叫妈妈爸爸就给。嗯，明明。妈妈，你看，宝贝，宝贝，宝贝，妈妈。老婆，你听见了吗？听见叫妈了吗？啊，你刚听见了吗？妈妈，听见了。老婆，女儿可想你了，一个劲儿在这喊妈妈妈妈的。哎，咱爸也挺好的，你放心工作吧。啊，小女儿，快跟妈妈说再见。妈妈马上回来啊，乖，进来。妈妈，晚上开会的事准备的怎么样了？今天晚上我加不了班了，我得回家。有什么事打电话吧。啊，行，那没关系，我去就行了。嗯，小声妈妈，让我听听。妈妈，哟，宝宝。会叫妈妈了，妈妈没听见，你再叫一遍。妈妈，我们家宝宝会叫妈妈了。他能不会叫吗？那小凡那是，从早到晚的教，我这个耳朵呀都长茧子了。来吃饭了。哎，宝贝，来，爸爸开饭，没事，你快吃，你快吃。哎呦，宝贝，来，开饭了啊！来来来，喂。坐下来吃，哎呦，真棒！好不好？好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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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来来来来，我这个病啊，好得快，这多亏了就是小凡照顾的好啊。人家老辈人说，这个一个姑爷顶八老儿子，哼，照我说呀，这仨儿子也顶不着我这一个姑爷。哎，爸，那肘子你别吃啊，那也是血脂就高，不能吃这个。那你做这个干嘛？缠着我？给若楠准备的，若楠最近多累呀、啊，我让她补补。哎，我来喂吧，快吃，你趁热我快吃，我不饿呢。爸，嗯，泡泡脚。不用，没事没事，不用不用。洗脚对身体好，而且这个洗脚啊，包治百病。哎呀。水温合适吗？哎，合适。哎呀，范林怎么了？没事儿。我就是说，我这一辈子没找着什么伺候过。我来吧。没事，累一天了，你坐着陪爸聊会天吧。啊，爸。这样，跟您说啊，您也这么想。您含辛茹苦把若楠拉扯这么大，她现在成我媳妇了，我这占多大一便宜呢？再说，咱俩这感情也不一样了。你还记得吗？小时候，我偷着学抽烟，我经常偷您的烟，您都是睁着眼闭着眼的。我虽然不是您亲儿子，但是咱俩的关系不比跟园子里差。爸，我伺候您都是应该的。楠楠，你是不知道，白天上班看不见，我是衣来伸手，饭来张口啊。小凡连我的内裤都洗，你妈都没给我洗过。爸，瞧您说的这没事儿，爸。来，爸，来，讲啊，别动，暴露，这就没事儿。没事，爸，你
你陪我聊会儿天啊，我去把衣服洗了。吃药了吗，爸？老爷，扶着我上天台上透透气儿去。好，来，扶着。行吗？行。来，慢点啊。悠悠。慢点。悠悠。你也坐下，爸爸跟你说句话。奶奶，你知道什么叫幸福吗？幸福就是在你孤独的时候有个人守着你，幸福就是在你受伤的时候有人安慰你，这幸福就是总有个人给你磕磕碰碰，吵吵闹闹，可永远不离不弃呀！哎呀妈，瞧您这排比句用的，这写诗呢。楠楠，你知道你有多幸福吗？你就是体会不到。小凡是没有什么事业心，可他做的这些事儿，有哪个男人能做得到？千万别身在福中不知福啊！人在年轻的时候，心情高，总觉得自己的另一半这也不好那也不好。可这世界上哪有十全十美的人呢？就拿我跟你妈来说吧，你妈年轻的时候看不上我，非要给我离婚。可这婚离了，你以为我们俩过得好吗？这我就别说了，就说你妈吧，这到老了，到老了，身边连个说话的人都没有，生病了还得自己扛着。你呢，有事没事刺他两句，他得听着。你别看他嘴硬，你知道他有多后悔吗？他多想把我给找回来呀！要强了一辈子，后悔都不敢后悔呀。人呐，到老了才知道有一个家好啊。奶奶，就说我给你妈吧，指不定哪天犯了病，死在屋里头都没人知道啊。哎呦，爸，您说的什么呀？要死要活的。奶奶，爸是给你躺我心窝子说，跟小凡好好过日子。别老看他的缺点，多想想他的优点。这个世界上除了爸爸，只有小凡能给你供火难的闺女。千万别中到你爸跟你妈的覆辙，到老了你有你后悔的那一天。闺女，爸跟你说，这个世界上只有小凡守着你，妈妈就是死了也心安了。闺女，哎，您说什么呢？别胡说了行不行？什么死不死的？好了好了，不哭了不哭了，行了，不哭了不哭了。院长说有人想接手，你可赶紧抓紧的啊。你什么时候有空能来看看我爸呀？啊，不行，我明天没时间。我爸现在病得很重，而且情绪也很不稳定，他特别想见你。不是，就算一小猫小狗，它需要你帮助的时候，你能不能伸一把手啊？何况他是你以前的前夫啊，向大夫，您还有没有人性了？我怎么没人性啊？喂，你你睡床还是我睡床？我睡地。
比我还累呢。行了行了，别关了。哎哎，干嘛呀？又动什么坏脑筋了？动什么坏脑筋？行行，睡觉去吧。爸还在楼下呢。睡觉去，睡觉去啊。睡了。挺晚的了。睡。睡觉。哎呀，哎呦，怎么了？媳妇儿，这腰啊，这硬地板真不是人住的呀！我这，哎呀，我这，哎呀，哎呀，这好像是旧伤复发了。你记不记得小时候有一次，你妈让我换煤气罐，把腰闪了一下，那时候小没感觉这。哎呦，哎呦，上床睡吧。这可是你说的啊，媳妇儿，我来了。哎。